观众朋友大家好，关心你我家园，欢迎收看7月23号星期六的大台中新闻。为了改善台中市上下班时段交通拥塞的问题，当市政府交通局从5月份开始启动易拥塞地点的改善计划，针对全市17处易拥塞的路段，依道路特性，透过车流分流以及放宽匝道管制等方式来进行改善。经过2个月的努力，目前车辆等候长度以及时间都缩短了15%以上，部分的路口呢更大幅缩短了50%以上，成效显著。对于许多民众来说，上下班时段塞在车阵当中可以说是噩梦一场。台中市政府交通局从5月份开始启动易拥塞地点改善计划，针对全市17处易拥塞的路段，依照道路的特性，透过车流分流还有放宽匝道管制等方式进行改善。从我在竞选市长的时候提出的5大易塞车路口，大部分都是以旧的台中市啊辐射出去，会跟是中山高速公路啊会交叉的地方，好，不管是就是台湾大道五权西路或中清路这几条，然后再扩大，好，到它74号快速道路啊整个交叉出来的一些节点，好，路口，好，就是成为我们塞车的地方跟改善的重点。市府盘点出17处优先改善路段，包含74线道路沿线，还有台湾大道等路段。交通局对症下药，透过车流分流，还有放宽匝道管制等方式进行改善。经过2个月的努力，目前车辆等候长度还有时间缩短15%，而部分路口更大幅缩短了50%以上，成效显著。台中市的交通哦，不是一天造成的，也不会是一天就可以解决了。好，其实我们心里面很清楚，就问题在哪里。好，有一些当然是基本面了。好，我们的整个不管是轨道运输，好，还有大众的一个运输的系统的完善，好，这个是需要点时间。好，也陆续在推动。好，对于改善的结果，市长表示肯定，但强调长远而言，仍然必须建立智慧交通系统，才能根本而全面地改善台中市的交通问题。记者杨宗桓台中采访报道。